不对，这样缠不住。你看我这个肚子，这不太结实。哎，应该要这样才是。再把这里扎紧。哦，不让我扎上。哎，真是这样呀？这怎么回事？这个人放灯的时候就飞得更高了。哎，对，这么扎就对了。是啊。嘴张嘴，你看我这，多大？这个子好看。韩战，看在我们共生死的份上，一起放个灯祈福吧。我独自惯了。习惯嘛是可以改的，况且我这个灯可是为你南二公子专门做的。你看，你笑了。魏兄，我这个灯可是灯中极品，好不容易才制成的，你怎么说烧就给我烧了？哎，你也凶，我赔你一个不就好了？这纸可是我们清河盛云堂产的，薄如蝉翼，细腻如玉，价值千金，不是你魏兄说赔就能赔的。愿我年怀丧能够顺利结业，来年再也不要来无生之处。温氏女祈求上苍，保佑弟弟安一生平安无虞，永在未来。愿我魏无羡能够一生锄奸扶弱，无愧于心。师姐，许了什么心愿呀？希望阿仙快点长大，不要调皮。骗人，一定是许的有一个好姻缘。江姑娘的姻缘早就定下了，何须祈求？郎君就在此处，江姑娘怎能独自放灯？方才不是还一同制灯了吗？听说金公子和江姑娘很快就会成亲，何不一同放灯，祈求百年好合？是啊，是啊，公子，牵牛星和织女星1年才相会一次，定能保佑你们百年好合。绵绵，时候不早了，我们走。做什么去？魏无羡！公子你怎么了？我们不去和江，他们放灯了吗？好了，莫要再问。公子，恕绵绵多嘴，你和江姑娘有婚约在身，这样不是让别人看了笑话吗？公子，绵绵，你听着，此桩婚事非我本意，以后不必再提。等等，什么叫做不必再提？魏无羡，此事跟你有关吗？魏公子，什么叫做不必再提？不必再提4个字，很难理解吗？江姑娘，江姑娘，不好了！魏公子，他和我们家公子打起来了。
魏婴，蓝湛，别拦我！放开我！打死你我！别拦着我！让让，阿谢，来呀！过来呀！别拦我！阿谢，阿谢，据说是金子轩看不起江小姐，要和她退婚。魏无羡在给大师姐抱不平呢。阿谢，我们回家。魏婴，你既知悔过，又何必当初？蓝湛，蓝湛，你看，好多蚂蚁，黑漆漆的一片，快看快看！让你思过贵法，你却有心思同蚂蚁玩耍，朽木不可雕也。可是蚂蚁多，蚂蚁它多可爱呀！哎，嘿嘿。江叔叔，你怎么来了？归强，你倒是跪得老实。我常跪，你又不是不知道。但是金子轩这个花孔雀，肯定娇生惯养，惯了没有跪过。我今天要是不跪在他哭爹喊娘，我就不姓魏。你还有脸说？爹为了你连夜千里赶来姑苏，待会儿准要被那个蓝老先生教训一通。金子轩，你死定了！哈哈，蓝先生。江兄，两位宗主路途劳顿，快请坐。此次事出仓促，虽然只是晚辈玩闹，但牵扯到金江两族姻亲，蓝某老朽不敢擅作主张，所以只好请两位宗主亲自前来商讨一番。事情缘起，风眠已了解。魏婴顽劣成性，给先生平添了不少麻烦。风眠教导无方，向先生赔罪。江兄，大可不必，此事季某也略知一二。我回去定当要好好的训斥阿轩。私自斗殴，我已经按照家规罚跪了。两位宗主大可不必如此，只是这婚约一事，却是不可儿戏。蓝先生说的对，婚姻一事切不可儿戏啊。金兄，风眠有一事相求。哎，金某不敢当，请讲，江兄。我云梦江氏向来主张的是天性与本心，从不强迫子女做他们不喜欢的事情。阿离与令郎虽早有婚约在身，但原本就是阿离母亲执意要定下的。现在看来，双方都不大欢喜，还是不要勉强了。父亲，江兄，小孩子们都不懂事啊，误会而已，
你我大可不必理会啊。金兄，我们能帮他们定下婚约，却不能代替他们履行婚约。毕竟将来要共度一生的是他们自己。哎，我已传信给阿离的母亲，婚约还是取消为好。哎，江兄，都怪小儿鲁莽，好好的坏了一桩美好的姻缘。既然江兄主意已定，那就恭敬不如从命了。只是呢，这件事情不要影响到我们两家的交情啊！啊，怎么会呢？不好了，魏无羡，我姐要跟金子轩退婚了。什么？金子轩揍还没挨够是吗？真敢退婚？不是，是爹提的。江叔叔提的啊？那师姐人呢？应该还在屋里吧。哎呀，啊，蓝公子，江宗主，江宗主，实不相瞒，此次蓝某请你来，是还有一件要事相商。哦，先生请讲。江宗主勿怪，实在是此事事关重大，不得不小心谨慎。不知江宗主可有听说近日异象频发之事？风眠有所耳闻，更兼修士摄灵一事，连云梦也有发生，不知此事有何因由，风眠还要请教。这些事情的发生，都是由于一件100年前的灵物重新现世了。何物？阴铁。阿羡，我知道是你。阿羡，师姐，我跪了那么久，你有没有事啊？膝盖怎么样？让我看看。师姐，都是我不好，要不你骂我2句吧，这样我会好受些。阿羡，这件事与你无关，你不要多想。缘分的事，
也强求不来。师姐，你今后啊，一定会嫁一个比他强100倍、10000倍的如意郎君。那我们阿县将来也一定会娶一位才色双绝的仙子的。我才不要，我只要留在莲花坞陪着师姐。阿县，听学结束，过1、2日，我们也要回云梦了。这就结束了？你还没闹够啊？爹爹说了，等阿成回来，咱们一起去雅室向蓝先生辞行。哦，没想到背后还有这等因由。不瞒江宗主，我们现在最担心的，便是最早现世的那枚阴铁，如果被心术不端者利用，重蹈覆辙，必定后患无穷。岐山温氏，乌云闭目啊！如此说来，风眠在路上也听闻了一件怪事。近日岳阳一带几个仙门小族连续惨遭血洗，无人生还，不知背后究竟是由何人主使。但似乎杀人之人是温氏的一个姓薛的年轻客卿。竟有此事！看来温氏野心渐露，我们得加紧行事了。进来吧。学生向蓝先生、蓝宗主辞行。有功必赏，有错必罚。魏公子，你在云深不知处所犯之过，也算是罚了。至于功嘛，江宗主想必自有赏赐。他能有什么功？江宗主，魏婴实在应该是好好管教管教。原先他没有来，这帮世家子弟好歹没人起个先头。可自从魏婴一来，这些有贼心没贼胆的小辈们，被他一怂恿撩拨，夜游的夜游，喝酒的喝酒。婴一向如此，劳蓝先生费心管教了。进来。王姬，何事？哦，蓝宗主，风眠告辞了。江宗主，蓝宗主放心，江某知晓其中厉害，如若蓝氏有命，我云梦江氏定会义不容辞。蓝公子，蓝先生，蓝二公子，风眠就此别过。江宗主保重。好。蓝湛，阴铁的事情，蓝湛走了。王姬，一路小心。魏无羡，你是不是耳朵长毛了？蓝忘机那么讨厌你，你干嘛老去招惹人家？怎么，同窗半载，我还不能去道个别啊？
你那么欠揍，蓝忘机听说你走了，肯定开心的不得了。胡说！我跟你说啊，世家子弟们每个人都很喜欢我，个个都舍不得我。师姐，你说是不是啊？是啊，我们阿羡最讨人喜欢了。那我问你，那么多世家子弟，你为什么只和蓝湛道别？我欣赏他不行啊，谁让你们都打不过我？我独孤求败，难得棋逢对手，多不容易啊！你要脸不要？谁不要脸？动手的人不要脸。怎么样？说的就是你。好了，你们两个，云深不知处不许打架畸形，等会莲花坞再玩也不迟。好的，师姐，我知道了。师姐，你放心吧，我绝对不打他。魏无羡，你给我站住！你给我站住！你凭什么打我？你们两个别闹了。师姐，你看。好了好了，别闹了。停。云深不知处，禁止喧哗。张成，你在干什么？阿姐，你看他。魏公子这一走，云深不知处又要清静如往昔了。王姬啊，你启程寻找阴铁一事，可否要告知魏公子？不必。小兔子，小兔子，云深不知处不能养宠物，所以我只好把你们藏在这里了。你们住的还开心吗？开心。嘿嘿，好，你们住的开心呢，我也就放心了。你说，我要不要把你们带回莲花坞呢？不好不好不好。要是蓝湛他哪天无聊想找你们了，就找不到了。不过，王姬，一路小心。你们说，他一个人出发要去哪儿呢？不会是一个人去找阴铁了吧？文宁，文宁，文宁，我进来了。怎么就这么走了？小兔子，小兔子，云深不知处不能养宠物，所以我只好把你们藏在这里了。你们住的还开心吗？开心。嘿嘿，好，你们住的开心呢，我也就放心了。你说，我要不要把你们带回莲花坞呢？不好不好不好。要是蓝湛他哪天无聊想找你们了，我就找不到了。不过，王姬，一路小心。你们说，他一个人出发要去哪儿呢？不会是一个人去找阴铁了吧？你也觉得是不是？哎，蓝湛这小子，
那天你们都在，你们都看到了，你们师祖婆婆在上，那枚阴帖可是我们2个人一起发现的，她现在却要一个人去找，还不带上我。你们来评评理，她是不是也有点太不够意思了吧？阿宪，师姐，好可爱的兔子。你在这鬼鬼祟祟的干什么？要你管？男子汉大丈夫，抱个兔子成何体统？是啊，我这一个男子汉大丈夫的，抱个兔子，成何体统？你干什么？哎，小兔子。话说，你养这些小家伙做什么？该不会你是想吃兔子肉了吧？哦，江城，你说什么呢？小兔子是不能听这些话的。我就是偶然捡到它们的。云深不知处不能养动物，你又在哪里捡到的？哎，不用你管。师姐，你要是喜欢的话，我们带一只回去吧。如果我们带一只回去，那岂不是让它和自己的亲人、爱人分离了？那他回到云梦后，又怎么会开心呢？也是。好了，天色也不早了，我们回去吧。好吧。小兔子，我们先走喽。嘿嘿，走吧。走吧，走吧。等等我啊！再会。温公子，既然来了，便请进来吧。蓝宗主好耳力呀！温公子深夜到访，不知有何事？啊，听温情他们说蓝氏后山看管甚严，是不是藏了什么宝贝呀？后山不过是我蓝氏先祖的埋骨之地，平时怕生人冲撞仙灵而已。哦，那既然如此，我便祭拜下蓝氏众前辈。蓝宗主可否让我一观呢？温公子，请回吧。蓝曦臣，你不要自持灵力甚高，我们就拿你没办法。可能我现在不能把你怎么样，但是你千万别忘了，蓝忘机他今天刚刚独自下山。蓝曦臣，尽快把阴帖交给仙都，便留你们姑苏蓝氏一条生路。忘机，可千万小心。烈烈去也！魏无羡，你这混蛋，混账，居然不辞而别！
怎么了？爹，您看。爹，我去把他捉回来。不必了，我们先行返回云梦。为什么？就这么放任这个家伙不管？你别担心了，阿宪他知道轻重的，不辞而别，一定是有什么紧急的要事。他能有什么要事？准备一下，我们先走吧。蓝湛，无聊。嘿，蓝湛啊，你怎么可以这样啊？我们一起说过义不容辞的，你怎么能抛下我自己开溜啊？难道是怕我抢了你锄奸扶弱的风头？哼，没想到你们蓝氏的子弟也如此的小气。哼，无聊。啊？哎！你把话给我说清楚，谁无聊了？蓝湛，你等等我啊！蓝湛，哎，嘿嘿，这是我自创的符咒，能让人无法离你2丈之远。怎么样，好不好玩？要我给它取个什么名字好呢？是同袍，还是无一好啊？我看都不好。要不然叫他无聊。喂，蓝湛，你等等我。阴铁异度，难道他感知到了什么？附近可能有另一块阴铁。你是说这里吗？怎么？没事。好甜。好嘞。蓝湛，被吓到了吧？哎，魏无羡，啊！宁怀桑，怎么是你啊？哎呀，我一听这笑声就知道肯定是魏兄你。聂兄啊，你不是跟你们家聂宗主说听学完立刻回清河的吗？哎呀，魏兄，彼此，你不也跟着江宗主一起回莲花坞了吗？你很嚣张啊！好，不要紧张，不要紧张。不是，哎，边走边说，不是，哎，
阿成，万事都小心。嗯。哎，我说魏兄，你怎么会和这兰儿公子一起？啊，你俩不是素来水火不相容吗？哎，说来话长。哦，我知道了，肯定又是兰老先生惩罚你，你又犯他们家什么家规了？我们关系好着呢。哎，你别急，那边是什么？去看看。走。蓝湛，你怎么不走啊？急，不去。哎，不急不急，跟我们一起去看看吧。啊，走，走啊！哎，公子，你们在看什么？发生什么事了？公子，你有所不知啊，这是一张拜帖。近来，一直隐居避世的石花女，突然广邀天下修士，前往雅居参加诗会。听说，只要是风雅有才情的仙家，石花女就会亲自现身款待。石花女？哎，我记得我在《使女花魂篇》里读到过，潭州有花圃，花圃有女，月下吟诗，诗家赠以石花一朵，3年不萎，芳香长存呐。我说聂兄啊，你可真是太厉害了！蓝老先生布置的作业一个字都背不下来，这种风流趣事，你倒是信手拈来啊！哎呀，魏兄，彼此啦！哎，魏兄，你看。这兰儿公子可真是风华绝世，好一个翩翩公子啊！还真是披麻戴孝。阴天帖。看来我们还是来晚了一步。小鸟，
温潮来过。原来是这样，这个阴帖使得牡丹这个花钟魁首异化，反而将真正的石花女囚禁起来，而他广邀天下修士，就是为了寻找其他阴帖碎片。然也。哎，魏兄，这个阴帖真这么厉害？那是当然，要不然让蓝二公子拿他的阴帖给你看看。哎，不了。哎，魏兄，哎呀，那我们拿着这一块阴帖岂不是很危险？哎，不是我们，是我们啊！哎呀，魏兄，你好歹跟我一起回清河嘛！你看这路上这么危险，我一个人……哎，魏兄，魏兄。小鸟，又是他！我们快走！哎，魏兄，你们到底去不去清河？哎，魏兄，你等等我！公子，仙都传讯，岳阳一连数日毫无动静，责令我们尽快赶到岳阳，相助薛阳。相助？薛阳他是个什么玩意儿，也值得本公子相助？我只是奉命行事。别跟我假惺惺了。你以为我不知道？你无非就是不想让我去找魏无羡和蓝忘机的麻烦。怎么？听学这几个月，还真听出感情来了。给你一个忠告，别拿仙都压我。我只要得到蓝忘机身上那块阴帖，加上我从石花女这儿得到的这一块，我就给仙都立了大功。薛阳他就一块，难道比得上我？你不来，我还差点忘了。大梵山是你出生的地方吧？你想干什么？我不想干什么。只不过魏无羡他们去清河的路上一定会经过这儿。仙都答应过我，不会再伤害我的族人。别担心，只要乖乖听话，谁都不会有麻烦。去照顾一下那头吃人的怪物。可以啊，味道不错。是，来吃吃。秦姑娘，酒漫出来了。哦。
小二，还有没有上房？给我来一间。哎，好嘞。温姑娘，怎么是你？哎，您坐。小二，给我来2个馒头。哎，好嘞，您稍等。小二，哎，我们也要2个馒头。哎，好的，您稍等啊。小二，哎，再给我来壶梨花白。哦，好好，您稍等啊。小二，哎，我们也要1壶梨花白。啊，好。小二，哎，快点上。哎，先上我们的。客官这。小二，给他们吧。哎，我们不要了，扔了吧。你究竟是何意？诚心消遣我是吗？岐山温氏就算是诚心消遣你，又能怎么样啊？站住！大凡山魏无羡有难。多谢。算了。女将才失魂落魄。哎，你们看，那里有位婆婆，我们去问一下她吧，说不定可以借宿一晚。女将才失魂落魄。婆婆，我们路过此地，无处可去，能不能在这里借宿一晚啊？婆婆，婆婆，我们想在这里，找个睡觉的地方。睡觉，您明白吗？睡觉。婆婆，哎，婆婆，走。何事？说不上来，我就觉得这个地方怪里怪气的。婆婆，婆婆，女将失魂落魄，舍灵所会，舍灵。哎，他到底在说什么？什么天女降灾、失魂、摄灵？
她就是武天女。这不就是一尊普通的雕塑吗？除了笑得难看点儿，好像也没什么特别的。难道她真的能锁魂摄灵？摄取灵石之事，谁都没有见过。你是何人？什么时候在这儿的？我一直都在这里，该是我问，你们是何人呢？老丈，我们路过此地，想要去清河找亲戚，所以想在这里借宿一晚。既然是路过，就早点离去吧。老丈，这天女石像是什么时候立的呀？这五天女原是一块天生地灵的奇石，不知怎么的，竟然慢慢修成了天女的模样，一直受这里的人供奉。可谁想，20年前，这五天女竟然开始作祟，摄取他人灵石。虽然被一位大家主镇压了下去，可死的人太多，这里也越来越荒废了。大家主，老丈，这大家主是谁啊？老了，脑子记不得了。老丈，这大家主不会是岐山温氏吧？记不得就是记不得了。公子不是要借宿吗？那就在这里睡吧，也许就什么都明白了。魏兄，我总觉得心里不踏实。这什么五天女，她笑得我心里发毛。哎，你说她不会真的能摄灵吧？放心，就算她是大罗神仙，我……晚上了，烧火。有火就不怕了，谢谢婆婆。什么事？啊？我刚才做了个噩梦，我们这。
南战，你说他是不是看上你了？闭嘴！他封住了。怎么办？还能怎么办？跑啊！戒备，留神。哎，幸亏，还好有你寒光君在。怎么了？外面发生什么事了？都是傀儡朝我们来了。啊！这是什么东西？不是五天女噬魂吗？怎么他们反而更多了？哪有什么五天女噬魂的，都是幌子。哎，天灵灵，克隆世界，快救命啊！天灵灵。小鸟，又是这只死鸟！哎呀，我们是不是中计了？